欢迎继续收看《上关心地方的婚姻新闻》。为了打造便利的就职环境，协助学生规划毕业以后的就职计划，湖北科技大学甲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、云嘉南分署共同举办校园人才博览会，吸引超过八十间国内外企业来摆摊人才。主办单位希望借着活动，让大学生会当先来咨询、了解家己有兴趣的公司和头路，同时每合企业找到适合的人才。在湖北科技大学的校园内，超过八十间来自国内外各地的企业摆设摊位，邀请学生仔参观，也向经过的同学介绍工作的内容和相关的福利。每一间的厂商是拢真希望在即摆的人才活动中，找到上适合的人才。从开发、金融到最后面工程还有管理，其实这整个一条龙我们都是负责的，所以我们现在需要的人才其实很多元。那当然我们现在最急迫的会是在理工方面，所以这也就教育，就是说像我们虎科大其实算是云林在技职能量最强的学校，对，所以希望有缘能够碰到很好的同学还有老师们支持。那我们主要都是做不锈钢管，不锈钢管的制造、加工跟买卖。那目前来虎科大，是希望主要找到算是工业相关、理工科相关背景的人才。那当然机械啊，或是材料，其他的人才，我们这边也都是欢迎。湖北科技大学甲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、云嘉南分署共同办理校园人才博览会活动，从产业的现况甲目前人力的需求，带你到校园来，同时也是为学生提供便利的就职环境。就业的资源，包括鼓励他们就业的相关计划，鼓励他们训练，还有鼓励他们参加技能检定，鼓励大家都能够好好利用。那更重要的是，我们在地还有湖北就业中心，可以搭一个平台，为学校、为产业、为厂商之间提供很好的服务。除了是卖合企业找到好人才，同时也是协助学生提早来准备以后求职的方向和计划，发现家己有兴趣想要做的头路，会让搁再来加强家己专业的能力，提升到日后就业的竞争力。本身是电机，学的是这个部分啊，所以今天是来看有这一类相关，说是 AI 或是软体或硬体之类的工程师的部分，目前都还在找啊，所以才会透过这个活动来这边寻找有没有刚好适合自己的工作。当然，这个活动当然是很好，你就是可以不用说另外到其他的地方，然后就可以在学校的地方就可以直接跟公司这边做磨合的部分。那我们的整个一个就业状况在第一年大概都95%以上的一个就业率了啊，那所以基本上来讲，学生的一个出路来讲是不会有问题的啊，但是学生就是要好好准备一下自己的一个专长哦，因为如果说你要找合适的一个厂商的话，那当然厂商也有一定的要求哦，那所以这个部分也是同学必须要注意的。透过校园人才活动，让学生仔在毕业之前就会当有机会先找到家己喜欢的头路。另外，学校本身嘛，佮有职业方向的咨询佮辅导资源，同学同款会当好好来利用。记者柯文信采访报道。